这个虾只有肠，还有蛋，是我自己放的，吃不得全是马小宝家的。先吃个虾，不好意思哦，里面的豆皮也是我自己的。真的。太香了，鸡肉。来闻一下啊，刚出锅染冒气儿。这是肉酱，是带的，小铃铛一划。好尝，里面还有豆芽。